欢迎回来，新闻大白话，我是罗旺哲。明年2024呢，不止台湾选举，美国也要总统大选。那现在美国的总统大选到底谁会当选呢？现在各界也还在看。那至于现在中国、日本、韩国所举行的外长会谈呢，现在在釜山举行。可是现在日本媒体爆料说，王毅行程繁忙，所以这会议取消，真的是这样子吗？现在呢，就有传出说王毅已经没有要参加这三国的外长晚餐会议，主要原因呢是因为行程取消而结束。那现在问题是不是刻意给日韩来做个下马威呢？那现在《环球时报》就报道说，这个中日韩的合作机制何时能够恢复，将要是日本跟韩国如何处理美国这个指挥棒。主要原因就是美国的因素呢飘在三国上的上空，就是像乌云一样，就像这张图一样，哇，这个乌云做得非常可爱。那日韩呢无法回避如何处理来自美国的这个指挥棒，也必然影响中日韩三国合作机制的恢复。另一个部分要看到的是，英国跟法国现在是不是也看衰拜登连任的问题？现在法国的外长要访中国，那中国的学者呢也说，习近平明年可能也会访法国来做铺路。中国学者说呢，这个科隆纳此次访华，主要是因为习近平明年1月要到法国去访问，出席中法建交60周年来做准备。而英国的部分呢，也谈到说，前首相卡麦隆呢，也为英中的黄金时代那政策辩护，重申应该要跟中国来接触。那卡麦隆接下来可能会重新接任外交大臣。他在最近接受 BBC 的专访之后，有谈到说，他在过去的首相任内推动英中关系的黄金时代的政策辩护。他并且提到了英国仍然应该跟中国打交道，而且他认为当前的政府应该采取一个现实跟冷静的对中政策。另一个部分也看到，现在中国也频频向国际释出善意怎么说？现在中国宣布针对法国、德国、这个意大利、荷兰、西班牙还有马来西亚等6国单方面进行免签，预计呢试办期最长将达到15天的单方面免签，从明年的11月30号开始。现在的苏黎世报道就说，这6国免签是中国开放的信号，因为下届的中欧峰会呢将在12月7号还有8号到北京举行。那免签政策呢，应该是中国在中欧峰会前展开的魅力攻势。另外话题要谈到说，这之前阿根廷的新总统不是对共产党频频呛虾吗？那现在呢，对这个中国态度好像又趋于软化了。这个是阿根廷的新总统米雷伊说，习近平的贺电几分钟之内就化解这个尴尬。主要原因是这个米雷伊跟习近平他们双方有通电话。那米雷伊曾经说他拒绝跟中国来合作，但习近平呢仍是保持风度仍然致电希望能够两国持续友好。那至于米雷伊最近在推特上发文的就是说，感谢习近平致电。那几分钟之内呢，彼此两国跟中国的尴尬呢就得到了解决。中国官媒解读呢，这是释放说谁说我跟中国关系不好的强烈讯息，并且意味着中国跟阿根廷人必定还是会合作。那中国就骑驴子看剧本，走着瞧吧。那米雷伊的气氛这个语气转和，显示阿根廷到底有多需要中国。两个层面来看，第一个呢是中国跟阿根廷的央行近日签下了双边本币的互换协议，规模达到1300亿元的人民币。另一个部分呢，就是中国要帮忙整修阿根廷的老旧铁路，还要盖太阳能发电厂啦、新建太空站等各种合作。所以难怪米雷伊在当选之后呢，其实他态度开始有些转变了，是可以理解的。那现在阿根廷的传统媒体报道就是说，这个米雷伊团队正在分析加入金砖国家的可能性，这也可能也是他对中国态度要转为比较和缓的原因之一我们看到这个电视台报道说，准外长呢雷迪诺就领导的国际团队呢正在分析加入金砖国家的可能性。但为什么会加入呢？主要原因是因为巴基斯坦已经申请要加入金砖国家了，阿根廷怕位置被巴抢走，所以要赶快加紧脚步。回过头来，我们今天请教一下吴老师，你怎么看现在的这个中美关系？还有英国跟法国好像对中国也频频善意不断释出。我们现在看这个中日韩的外长会议其实这一阵子另外一个很大的焦点就是中日韩感觉要开始复谈因为在架构在这个美日韩大框架之下，中国想要突破他先从这个外长会议开始。对，有一说啦，说如果谈得不错，可能会促成中日韩三边首脑的会晤我们先画个问号，不知道，因为如果谈不好嘞。谈不好，可能什么都没有。那其实美日韩这个大框架其实的确没错，让美国有一个大的乌云笼罩在上面。为什么？因为美日美韩他们都有双边的同盟军事同盟，而且这个同盟在拜登上台之后更加的稳固。我们知道拜登用这个民主同盟或者怎么讲的 hub and spoke 这种轴辅体系，牢牢抓紧日韩这两个。而且他甚至让日韩两边
更密切的结合不仅仅在意识形态上面、军事上面贸易上面，而且还在科技上面都想以拜登为首，当成这个轴心来作为这个强化。是，所以你看，光尹锡悦见了岸田，见了7次了，史无前例啊！日韩的首脑这么密切，所以美日韩这么密切、这么紧密就让北京开始有点紧张啊。所以为什么这一次，我想王毅跟这个上川洋子还有朴正这个3个外长的面谈，对于3个国家都蛮重要的，坦白来讲特别像以中国大陆为讲，他也想要突破，但是呢，还是有些问题在这里，我们要分析我们就看中韩好了中韩感觉在尹锡悦上台之后关系非常不好，因为尹锡悦彻底的亲美对，而且跟着美国的脚步走那这一点当然以他的意识形态也好，他的作为也好，还有他对北韩的概念也好，因为他对北韩是非常强硬的，他甚至想说我们南韩也要有核子弹。结果美国人说不行，我们会派潜舰的2海2级过去所以是尹锡悦对北韩非常的这个要展现强硬，因为他的 PPP 是保守派的，对，是极端保守，可是保守派现在在韩国国内是弱势我要跟观众朋友讲，所以尹锡悦因为对北韩的问题，所以对中也开始才也强硬，所以他的这个整个对中政策跟过去不管是文在寅也好或朴槿惠也好，文在寅朴槿惠时期韩国都在讲左右逢源，讲避险，那时候韩国还采纳这个。可是这一次尹锡悦他完全不讲这个，单方押宝，而且你在那边讲避险没有什么市场所以感觉这个如果韩中要有一些春暖花开，必须要做一些事情，包括在朝鲜问题，他们对朝鲜发射这个军事卫星的问题要谈，还有朝鲜北朝鲜跟俄国合作的事情，是北京跟南韩这边可能也要谈该怎么样处理。最重要的是，现在中国跟南韩中间还有一些深度的不信任的地方，包括在台海，因为尹锡悦也讲到台海要把台也都牵进来，所以这个王毅要跟这个南韩跟尹锡悦政府达成一些共识，我觉得要有一些事情时间要走，而且特别是他要得到美国人的允许，尤其是尹锡悦要得到美国那边的允许。可是呢，这个尹锡悦也有遇到很大的麻烦，就是南韩跟这个北京跟中国大陆贸易很紧密中国大陆是南韩的第1大贸易国脱钩不了，而且他们还有很多韩商跟韩国人还在中国大陆，虽然慢慢有在撤，但还是很主要的这个主力在这里。所以呢，经济上看来，其实中国也需要南韩的一些帮忙，特别在高科技而且像中国现在目前的经济情况不太好，有一些通缩的感觉，所以他如果要活络经济，他必须要韩国人大量的，不管是移民也好，观光客也好。所以中韩之间在安全问题上面，在经贸问题上面，他们似乎还是要做一些沟通当然这次我想王毅有个下马威就是说，我先有事取消晚餐。对，我想他是想用这种逼迫的方法，想把大家再拉回来，再好好谈，是这样。是，李少将你怎么看呢？我讲英国，这个英国现在前首相现在去当这个外交部长。这个我们要知道，原来卡麦隆其实他被贴上亲中派，他那时候当首相的时候跟中国麻吉的很，麻吉到什么程度呢？他跟习近平两个一起喝啤酒，对不对？而且他的所有引进中资，替他做所有基础建设盖机场、盖港口。另外最重要的是，他那个时候就引进华为，帮他建设5G 系统，所以他那时候他被贴上一个标签叫亲中派。那后来他也很不幸的，就是脱欧成功是他当首相是脱欧成功，其实那次脱欧也是有一点乌龙大家都认为说不会脱欧，对，就没想到去投票的时候，这些就是不愿意脱欧的，他们不会过，就没有去投票，跌破眼镜，就啪一下一投出来，变成是52%通过，就是一脱欧以后，英国就很惨嘛。对，第一个他说很惨，那我们不要讲别的，光讲食物来讲。它英国有28%的食物是要靠欧洲进口的，那这食物马上就涨价了嘛？我卖给你，我就多少钱？2800亿的这种食品，所以对英国人来讲的话，第一次脱欧对他来讲，他的经济马上立刻陷入一些比较这个迟缓的一种状况。对，但是很不幸的雪上加霜，俄乌战争一爆发之后，英国现在更惨。英国现在我们知道，这个俄乌战争最惨的是比较受害者是欧洲嘛。英国比欧洲还惨，它今年在上半年的时候，它的 CPI 指数、通膨指数到6点多，对不对？甚至于上个月的时候还有4点多。那苏纳克希望能够把通膨打到2%，所以他还有很漫长一条路要走。所以在这种状况之下，他就必须要怎么样？必须要振兴经济。对，它振兴经济有几种方法的。第一个就是说，这个要发展它的刺激经济，它总共
振兴它的工业，它朝3个工业来发展。第一个，我们检视一下，这是他苏纳克这3个工业，你就知道为什么要叫卡麦隆来当外交部长。第一个，他要发展的是什么？是汽车工业，投资20亿。20亿，现在我问一下，全世界哪个国家汽车工业最强？对不对？比亚迪嘛，对不对？宁德时代嘛，然后电动汽车嘛，不是说中国的天下。上次慕尼黑的车展里面几乎都是中国的车子，所以在这种状况下，你英国要发展汽车工业来讲的话，你是不是要跟中国合作？第二个，他投资10亿做什么？做航太工业，对不对？航太工业我们现在在看全世界。有哪个国家会比中国更强？中国不管是北斗系统，或者是说天宫，对不对？好，火箭不停的发射，对，然后各颗卫星就一年发射40-50颗的这个火箭到太空，所以航太工业来讲的话，我看现在它也不得不跟中国合作。第3个是所谓清洁能源，清洁能源就是什么？第一个电池嘛，对不对？电池宁德时代嘛，对。第2个有名的是什么？是太阳能。对，太阳能板其实做最好是中国大陆的，我们等一下会讲的新疆。新疆因为它阳光很充足，所以它发展大量的太阳能板。对，所以在这些将来它要振兴经济的状况之下，然后目前又因为俄乌战争，因为通膨，它这个影响整个英国的经济成长。苏纳克不得不向现实低头，所以他又找回这个卡麦隆出来，请他来这个当外交部长，因为只有卡麦隆能够跟中国打交道。目前来讲的话，所以说，我要问一下，英国你自己已经脱欧了，你已经吃到一些苦头了，那你现在敢不敢再脱中？对不对？哈，你如果说你在跟中国脱钩来讲的话，对你的这个苏纳克对你的经济来讲的话，你在这种一连串雪上加霜的打击，事实上是不会有帮助的。所以我相信说，这次卡麦隆回来，就是说苏纳克准备要跟中国恢复很多的这种不管经贸或建设。还有一点很重要的，这个卡麦隆他离开首相职务以后，他做了一件事情的，他去成立一个基金会，叫做中英贸易的基金会，总共有10亿美金。10亿美金那么多，那专门做什么呢？专门投资中英2个企业的投资贸易，所以他跟中国的企业可以说一直没有断钩过，关系很好，对，关系很好，关系很好。所以这次我想说，他愿意屈就，当然他从一个首相的之尊愿意回来只当一个外交部长，然后这个我相信他是身负整个英国对他的付托的一个重任啊，希望能够振兴英国的经济，然后不要让这些老百姓躺平族越来越多。是，最后想请教斌哥怎么看？其实中日韩这个本来他们在见面之前就大家都知道了，因为恐怕日韩是很难做出什么具体的重大的这些让步啊这些东西，所以本来他们要谈这个东西就有变数。但是你说王毅会因为行程繁忙到不参加晚宴，这个是蛮耐人寻味，因为他又不是在中国。他是在韩国对，他在韩国为什么会行程？人都到韩国去了，对。所以这个就是这个借口有点奇怪，我觉得他在韩国能够繁忙什么？所以我觉得显然就是三方的会谈恐怕是不是那么的顺利哦。那你说叫日韩能够脱离美国的掌控，基本上以客观条件来看是不可能发生这件事，因为日本基本上就是完全受到美国控制的国家，韩国也差不多。对，所以在这种状况下，他们想要不听命于美国的几率是0。那所以就是变成不是看日韩2国如何去处理对美的态度，而是要看美国愿意放手让日韩做到什么样的地步。所以我觉得这个就看拜登他们的打算到底是如何。那至于说为什么这些外国国家虽然看起来好像都是属于美国的阵营的，可是一个一个都要去跟中国大陆接触，其实理由非常简单嘛，因为人要吃饭，对，就这么简单的一件事嘛。因为美国是老大没有错，可是你跟着美国走，美国现在有饭给你吃吗？没有，大家都有自己的经济问题要解决，美国自己经济问题也是让拜登焦头烂额啊。所以当老大没有办法帮你的时候，那小弟只好到处去找饭吃啊。那现在在世界上有饭给他吃的是谁？看起来就是中国大陆最有饭给他吃嘛。所以各国虽然跟着美国走，可是又在经济上也不愿意跟中国大陆断钩，所以就会出现这样的一些状况。那我觉得这是很合理的。对中国大陆来讲，他也无意与这些国家为敌，因为他要的也是要发展经济嘛。因为中国大陆，我一直认为他现阶段最重要的目标就是要在整体经济规模上超过美国，成为是真正的世界第一，然后他才有下一步的动作。所以在这种状态下，我也不认为中国大陆会对英国、会对法国构成什么样的威胁。你说他对美国的
领导地位当然会构成威胁，可是对英法来讲，他们两个有什么好威胁的？所以我觉得彼此之间没有利益冲突的话，当然就可以倾向于合作。那至于阿根廷这个总统一上任的时候，我就知道他绝对达不成他要的东西，因为不可能嘛。这个已经疯狂到说要把阿根廷币也直接废除掉，央行废除掉，对，然后是跟中国整个脱钩。中国是你的最大债主之一，你整个跟他脱钩，你是要怎样？你如果没有靠人民币的话，阿根廷其实去年还前年就已经差不多破产了。所以在这种状况下，他到底要怎么跟中国大陆脱钩？那当然，习近平也做得很漂亮，他一当选，第一时间就直接贺电就来了。那当然，米莱就趁势下车嘛，就赶快说，我们跟中国大陆之间关系还是不错。他甚至已经邀请习近平去参加他的就职典礼。对，所以人会不会转变？转变是不是那个看起来政客好像就是换了位置就换了脑袋？我觉得换了位置就换了脑袋，在这一种情况下是正常，因为他至少是往一个正常的道路上去走。要面对现实啊。对啊，人都要吃饭嘛，还是那句老话。好，休息一下，广告回来继续讨论。欢迎回来，新闻大爆炸，我是罗旺哲。来看到中国大陆现在展现的基础的硬实力怎么说呢？现在中国大陆呢，基础的狂魔即将打通新疆的天山，建全世界最长的高速公路隧道，预计2025年就要通车了。这个隧道呢，将会全长来到了22公里预计是世界最长的高速公路隧道，预计呢会在2025年的10月底通车。建成之后呢，将会穿越天山，只需要20分钟。而从乌鲁木齐呢到尉犁县呢，车程也只要从7小时缩短到3个小时。那由于天山的这个地理环境是比较复杂一点点所以呢，隧道呢在高速公路的领域呢，采取3洞加上4竖井的施工方式，一共穿越了16条的断裂带。那如果采用中国自主的创新的这个天山号跟胜利号的硬实推进机南北同时作业，有效缩短工期，可以看得出来，像中国大陆呢在硬体实力来说是非常强的。另外一方面呢，可以看到，如果铁路开通的话，中国大陆呢将会成为世界首条的环沙漠铁路这个环沙漠铁路呢叫做环塔克拉玛干沙漠的环状铁路，就是这张图大家看得非常清楚。而这条铁路总共长度达到了2712公里。那建成之后呢，可以让新疆的陆海天网4位一体，然后达成互联互通。可是这背后不只有交通运输的功能，最重要的背后是什么？还有能源的大战略。怎么来说呢？现在从克什市出发到这个中极乌铁路地质勘察计划都已经进入尾声了。只要资金到位之后呢，便可以开始兴建连通中亚，开辟中国新的石油进口来源所以主要原因就是所谓它的能源的策略是非常明显的。另外一部分看到说，这个在新疆的阿克苏地区已经深达11100公尺的这个深井，来协助中国与生地开发的这个油气开发。那习近平也说牢牢把握现在新疆在国家全局中的战略位置在中国现代化的进行当中呢，建设更美丽的新疆。那现在新疆的现代化的贸易呢，也成为即将中国的重镇之一那我们现在看到说，现在新疆不只有这些能源或是说这个铁路公路的议题现在包括了它的这个口岸的这个通关车也开始暴增了。新疆胜利的自贸试验区创建了亚欧的黄金通道。那中国呢向西开放了像这样子的桥头堡，可以看到，包括你看这张图，其实新疆的霍尔果斯公路的口岸呢，已经在11月24号试行24公里的通关过货。那从8月份到现在，已经超过了10万辆，那年增率呢达到了173.3%的这样子的年增率，可以说非常的惊人。另一个部分呢，可以看到的是，新疆的重卡出口中亚呢，更可以说是上午发货，下午就到，哇，速度真的蛮快，而且一台还蛮便宜的一台只要35到50万的人民币的卡车，一年卖出了3000多辆，这是在中国车辆卖的非常好的部分。另外一部分呢，就看到了他们这个农业的部分，其实现在已经上太空了甚至可以看到，像呢这个植物工厂呢，已经建构现代化的农业。新疆已经实现了全季节要供应新鲜的蔬果，尤其是番茄的部分。因为我们知道，番茄其实过去来说，第一个有季节性，第二个你需要人力，还有场地性。那现在呢，中国在新疆呢建立像这样子的温室大棚，覆盖在中国一个智能一体的
双层充气膜上面，所以呢，番茄苗都不是种植在传统的土壤上面，而是被吊挂起来，就像你看到图片这样子，而种在一排的盒子上面呢，而透过循环的这些灌溉能够实现水肥智能的控制化，一点用水都不浪费。看得出来，除了省人力之外呢，还有一个省资源。再来看到的是新疆的九胜河送小麦这个种子上太空，改变基因，年产达到800公斤。可以看到，中国西北最大的这个种业公司呢，九胜河呢生产的小麦种子搭载的神舟15号上到太空。那这个主要的原因呢，是因为这个高科技的场馆生产力是土地的10倍。那全面的自动化的场馆的内达到90%以上都是中国的自产设备，而且透过5G 与中央的控制系统可以互相辉映。另一个部分要看到的是，现在不怕日本的核污水，喝雪水长大的新疆鲑鱼最近爆红喽。中国离海最远的新疆现在盛产海鲜，包括了像鲑鱼啊、螃蟹啊、鲍鱼啊、龙虾等等。现在呢，不止自己可以应付内销，还可以卖到亚洲还有欧洲国家去。而另一部分再看到说，中国现在吹起的滑雪风啊，现在新疆带头冲。怎么说呢？现在中国滑雪甚至冰雪雪场等相关的搜寻度都已经增加了上周的3倍。过去呢，被贴上炎热标签的新疆显然现在是当前引领中国大陆滑雪热度的领头羊，年增率达到了4倍。回过头来，先请教吴老师，你怎么看现在中国包括铁路啊，甚至科技业，好像都扶摇直上了？这个部分，我们在看到新疆感觉在大建设尤其是基础建设上面，甚至这个霍尔果斯通商口岸24小时开通代表说新疆在中国开始扮演一个非常重要的战略地位。为什么？因为其实“一带一路”我们知道它是由这个丝绸之路经济带跟21世纪海洋丝绸之路2条命脉贯穿起来的那其实这2条就是所谓中国的能源运输经济带。为什么？因为过去我们在讲说，其实中国的能源大部分都会从中东走海路，然后南海这样子过来到他们的上海或者是沿岸的口岸，但是他们一直很担心这个海路特别是21世纪海洋丝绸经济之路会被美国为首的西方势力在南海所控制，会造成他们能源的不足，所以他们必须要另外一条我们讲从这个丝绸之路经济带维护他们的能源运输，包括石油跟天然气。是，所以在新疆这个部分就扮演非常重要的一个关键地位，特别是新疆跟中亚几个国家，通常讲中亚5国的关系。我们就要以中国跟哈萨克的关系来讲好了，因为新疆旁边接邻就哈萨克嘛那其实今年5月的时候，他们刚办完所谓中国中亚的峰会，这个峰会非常重要。为什么？因为这一次是他们非常在疫情后中国以习近平为首，跟5国的领袖面对面，并且呢齐聚一堂，对于经济跟合作，特别能源运输上面建立非常好的往来，包括哈萨克。为什么？所以我们知道哈萨克在2007年开始，他就不断的跟中国进行所谓能源的往来，他们甚至建立了所谓的天然气跟那个天然气输送管线。为什么？因为哈萨克过去一直以来跟欧洲有很多的我们讲油气的合作，但它的油气运到欧洲要经过俄罗斯。俄罗斯反而在这边跟他变成一个竞争的关系。是，相反的，中国是他右边嘛，他在东边，所以他把油气销往中国是没有竞争的关系的。所以这一部分，中国就想跟哈萨克继续自2007年之后继续在这边加强。对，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说，不仅仅是哈萨克它5个国家加起来就是总共是贸易额是700亿去年2022年。5国跟中国的中亚5国跟中国的贸易额是700亿，是非常多的那当然，以这个石油、天然气跟矿场来讲，中国是很需要这个中亚5国的这个合作。当然，另外一个看法就是，我们知道中国跟这个上合会包括中亚的4国土库曼没有在里面。那这个4国未来跟中国在这个上合会怎么样合作？我们知道上合会一开始并不是只是不是一个经济的组织，它是一个反恐，对，而且是军事跟一个安全的合作。那未来这上面这个中亚的4国跟中国怎么样在上合会成为一个我们讲他们没有说要结盟因为他们在今年7月在新德里一个宣言是他成立一个集团，而且是反意识形态、反西方干预想要在这地方成为一个势力，不想让这个西方对他们指指点点的一个集团势力在这里。那未来上合会如何在这个我们讲方方面面，包括在防恐议题也好区域安全议题合作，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事情，我们要看。是，李少将你怎么看呢？我先解答一下，为什么在新疆我们印象中都是沙漠地方，对，它可以养出这么大的鱼。是我跟你讲如果从地图上面来讲的话，大西洋的这种冷空气水汽
吹，经过欧洲以后就到了新疆。但新疆是大山，它有天山、阿尔泰山或者是昆仑山，这些山就把这些水汽挡下来了，就变成在上面变成雪。然后所以它虽然说不下雨，可是你看哈，它就那个雪水流下来以后，就形成它的湖，就是它虽然没有下雨，中间是沙漠，可是它山旁边都是很好的水源，而且那个水是雪水，是很干净的水。天然环境也蛮好的。对，天然非常好。那好到什么程度呢？我跟各位讲哦，你不要讶异哦，它那个湖哦有多大呢？它其中有一个湖叫做阿里木湖，它有5个澳门那么大。哇哦，那很大。大家经常去观光的叫克纳斯湖，它有多深呢？180公尺深。你想想看，而且这种湖很多，都在那个大山的旁边，所以它在那边有那么大1公尺以上的鲑鱼，其实不稀罕的。另外一个，我讲一个让我们台湾人觉得很讶异的一件事情，你不要认为新疆是沙漠，它可以耕种的面积有多少？它大概只有整个新疆大概只有98%都是沙漠，但是能够耕种面积只有2%，就那2%就1亿亩。所以你要知道，它能够耕种的面积，虽然整个面积来讲虽然不多，可是它能够供耕种的地方都是很肥沃的土地。所以我们不要印象中觉得新疆就是一个沙漠。那现在我们来看这个地图，刚刚那个镜头，照那个地图，新疆总共来讲的话，它现在发展分为3个自贸区。那我们看这3个自贸区哦，第一个就是在北疆，这个塔克嘎拉干沙漠是南疆哈，对，那上面那个就是天山，那天山的北边就是北疆。那北疆是什么地方呢？北疆就是我们经常台湾人会去旅游的这个乌鲁木齐那个地方，那是一个自贸区，因为它比较先进，比较早开发，所以那个地方的自贸区它做的什么是天然能源产业跟科技类的这种软体之类的一个自贸区。那另外在南疆这边，你看到克什这边哈，它因为比较南疆，它这边也是很好，所以它种的是什么呢？它自贸区发展的是农业，以农业为主，所以我们后面有看到它，不管是番茄啦，还有它棉花很有名，它有中国大陆98%的棉花从这边出产的。那我们也知道美国他们有一阵子在制裁中共，说它影响人权了干什么，就是因为新疆产棉花，所以这地方是它农业的一个自贸区。对，另外还有一个自贸区是什么地方呢？就是霍尔果斯，那是在北疆，它跟哈萨克接壤的地方，就刚刚吴教授讲的，他利用那地方跟哈萨克联络，然后之后就到这个俄罗斯那边去了嘛。那这条铁路完工以后，其实事实上来讲非常的困难，它整个环这个沙漠，我们都看过那沙漠，风沙一吹，铁路就被盖起来了。盖起来以后，那你火车走的话就会出轨，就会翻车。所以能够克服这种技术，其实工程相当大。它能够盖树林竹子，然后挡住这个风沙，这是第一个。如果真的不能盖的话，它就在沙漠上面盖桥，从桥上面通过。所以它整个绕住这个地方以后，我想说，第一个，那克什那个地方紧接着下面，克什的南边就到阿富汗了，然后就是到中亚中吉乌铁路了。所以在这个地方来讲，如果完成这些铁路建设，第一个对农业运输来讲的话，中国有一句话叫“要致富先造路”嘛。这个铁路完工以后，我想对新疆整个后续的开发，还有一点很重要，民族的融合是非常非常大的一个帮助。是，最后请教一下彬哥怎么看？其实对中国大陆来讲，新疆还有中亚一直是非常重要的战略要地。那他也一直积极寻求在这边能够获得突破。那当然，他现在有全世界最强大的基建工程的力量，所以他当然就是挟着这个力量，不断的在这边进行。那可是呢，像这个中吉乌铁路，其实1997年就说要建，三国当时就协议好要建。对。可是一直有人在阻挠，就是谁？俄罗斯。俄罗斯不想让他建，因为他知道这样会让中国的势力深入中亚，所以俄罗斯之前一直不愿意。但是拜俄乌战争之所赐，因为俄罗斯现在需要中国大陆，所以他就同意让他们建。那现在所以他们早就已经探勘好，那现在就是准备等着积极要去建。那以中国大陆现在基建工程的能力来看，我看很快，因为这个铁路只有500多公里长，对，所以其实很快大概就会建成。那一旦建成，对中国大陆最明显的就是第一个。当然，它的货物啊这些东西就源源不绝的可以到乌兹别克、吉尔吉斯这些国家去，但重点不在这里，重点是在它可以从此以后完全保障了自己的能源不再受到美国的威胁。因为以前它的能源从海外进来的时候，你要经过南海也好，经过台湾海峡也好，经过其他的这些地方，都有美军的势力在那边阻拦，或者是美国盟友都可以虎视眈眈。像印度就常常有的时候就认为在跟中国大陆呛下的时候，就说他要堵住这个出口，不让那个石油到中国大陆去啊。
所以对中国大陆来讲，过去一直觉得如芒刺在背，他就觉得自己的能源没有受到安全的保障。那现在有了这一个路之后，它的能源就可以源源不绝从这个中亚这边进来，自立自强了。对，它就比较不会再受到美国的战略。所以，我们来看看，那么中国大陆呢，真的有这么关心台湾议题是它的全部吗？当然不是，它有这么多的国际外交的议题正在同步进行。其中，外交部长王毅近期3件大事，包括最新在东南亚发生的是中缅边境出现了一个冲突的状况。缅甸呢，因为呢有一些内部的反抗军正在准备要攻占执政党的状况现在越演越烈，据说也可能会变天，所以呢，中国驻缅甸大使馆已经呼吁公民赶快撤离就在邻近的地区，所以紧急发出了呼吁。缅甸这里持续发生动乱叛军已经烧毁了120辆中国的货运车辆。那么说，现在目前看起来，缅甸政府军失去了对北部和东北部的控制能力，是分裂呢，还是占领呢，还是另外一个情况的加剧？那么联合国说，大片地区冲突加剧当中，所以检验战区部队快速机动，边境封控、火力打击能力等等，这个时候就有各种突发状况，中国也担心被波及，所以现在正在严密的控制当中。那同时呢，韩中日外长会议今天登场了。那么最新的几个消息决议是，3个人见了面，谈什么？那么王毅、南韩外长朴正、日本外务大臣上川洋子共同决议，是继2019年以后4年后第一次的再次齐聚一堂。3国强调互为近邻，中国愿意跟日韩共同努力，让3国合作重回正轨也就是说，在过去美国把日韩拉在身边的状态之下，王毅强调要让关系重回正轨，所以峰会最大谈论的焦点是什么？习近平、岸田文雄、尹锡悦要举行的3方元首峰会。同时，会谈结束后，本来要进行联合会议的啦王毅行程忙，赶着离开，所以没有这个联合声明，后面会再来补充。不过呢，中韩跟日韩外长还分别会晤之后，日方反而在这个中国的这个场子里，突然对韩国的慰安妇判决表示高度的遗憾。韩国的高等法院11月23号裁定，日本必须向慰安妇受害者和遗属赔偿这件事情。上次不是讲了吗？又有官方帮他们赔，但现在显然这件事情还在余波荡漾当中。公开的表达遗憾，成为反而双方意外的焦点之外，中日外长会晤里面对于这个日本福岛的这个水产要不要恢复，显然是还没有办法得到共识。虽然答应要谈，但会议上2国都没有对此达成共识。水产禁令的部分，而同时呢，在欧洲的部分，王毅真的是忙还要跟法国的外长见面了。这场见面对于中国大陆来讲，重点在哪里？在跟美国、中美对抗的这个拉战线，同时跟欧洲绕过去做了更多的合作。王毅说，中国把从法国农场到中国餐桌的机制打造成双方合作的金字招牌，而法国方面也表示这是由外长科隆纳他所公开表示的。他说，法方始终在互信基础上对华合作，同时也要辉煌的下一个60年来开启。大陆学者当然就分析了科隆纳这一次的访华，主要是为了习近平1月要到法国去出席中法建交60周年的庆典做准备咯。那么，所以这一次的友善互动更展现在观光客的开放当中。我们看上现场画面是王毅在接见的同时，对于免签证的政策做了宣布。听听这段现场画面。中方已经决定对法国短期来华人员实施15天的免签政策。我们期待着2国人民多走动、多来往、多交流。Et Monsieur le Ministre, je veux vous remercier et vous remercier vivement de l'importante décision que vous avez annoncée en matière de visa. Nous y sommes très sensibles et croyez bien que le président Macron en sera extrêmement heureux.这样可以看到这个突然的公开宣布，好像让这个科隆纳非常的开心。他除了现场表现出非常惊讶跟开心之外，甚至马上发文他说我的同事
王毅在我访问时宣布了超棒的消息，随后公众的媒体官媒就宣布了，包括法国、德国、意大利、西班牙、马来西亚6个国家免签证。当然，中国是要冲这个观光人士啦，在疫情之后，的确现在也还有新的疫情，所以对他们来讲，观光客的人次是一个重要的重点哦。所以卡麦隆复出之后要谈英国呢，这个对英国来讲，另外一个消息也是。要维持正常的接触，显然不管英国、欧洲、法国这么多的国家，都针对着欧盟而来，都是代表着希望跟中国有更密切的经贸各种合作。亮哥，对，这个可以说是就是拜登跟习近平见完面之后的全球扩散效应了啊。那里面法国是比较特殊啦，因为一般预期习近平明年1月要去访问法国嘛啊，就是这个中法建交周年呐啊。那这个事实上他这个单向免除签证啊，他一开始实施是新加坡跟文莱。那这个是第2波啊，可是这次的范围算蛮大的，因为新加坡、文莱人口都很少啊。那这次除了马来西亚之外，都是欧洲国家，所以我觉得这个就是中国大陆，你刚刚讲的也对啦，就是说疫情结束，然后现在到中国的外国人，尤其是那个美国跟欧洲人大量变少，啊。那所以中国大陆当然希望能够吸引这些远地来的这个已开发国家的民众人口，大概是这样啊，所以就针对欧洲的国家先开了啊，你会觉得很奇怪啊，他为什么没有对日本跟韩国开啊？表示关系不是很好，水产都不开了。不，我觉得尹锡悦就是白目嘛，你去英国干嘛去扯中国大陆、南海、台湾？你是干嘛？你以为你是拜登是不是？要不然最近最容易开放啊，对不对？是啊，事实上中国大陆照理讲说，要免签证，那不是就近韩国、日本最容易去的观光客不是最快吗？对不对啊？所以我觉得这里就凸显出中日韩现在关系真的是不好啊。那日本跟韩国关系也不好啊，因为韩国确实他的最高法院刚通过，那日本就认为那个是我怎么说呢？他说那个是违法的，因为你韩国已经跟我日本签完慰安妇的协议了，那怎么你现在又判慰安妇还是要赔呢？啊，那因为那个是在那个朴槿惠的时候做了让步嘛，所以日本就很不以为然呐啊。可是这个是司法单位判的，你尹锡悦又不能够说叫他吞回去，对不对啊？那日本当然就是核污水的问题嘛，跟中国就卡住了。那中国跟韩国就是尹锡悦就是一个跟那个小马可是并列亚洲2大白目领导人啊，就他常常讲出一些事实上你也做不到，那只会搞坏关系，对国家又没有实质利益的话啊，就不知道你为什么要讲那些话啊，或者是搞那些动作啊。那不然中国跟韩国事实上，中国是真的想跟韩国做高峰会，那就卡在尹锡悦啊。而且，可是韩国现在真的需要中国，为什么呢？因为第一个是它经济不好，那第二个是因为北韩刚发射军事侦察卫星，所以韩国现在跟北韩关系非常不好，紧张，双方互相废除既有的军事协议。的确，这个非常严重啊，非常紧张，非常严重。而且，北韩也摆明了就是。他那个军事侦察卫星的技术是来自俄罗斯，大家都摊开来看你怎么办吧啊！因为最近有一些资料已经显示啊，北韩大概运了100万枚炮弹给俄罗斯，就俄乌战争嘛啊，那俄罗斯在做回馈，那这个军事侦察卫星是第一个，那接下来可能还有地对空飞弹，结草衔环。我就是比如说继续互相合作交流S300啊之类的啊，他会卖给北韩嘛啊，那搞不好是折价卖出都有可能啊。然后中国跟北韩的贸易明显上升啊，所以你不觉得金正恩最近眉飞色舞的吗？他最近心情很好啊，又把那个宝贝女儿带出来了，找到了合作老大哥，就是他中俄有点左右逢源呐。所以他就跟南韩关系又杠起来了。
那事实上，这也是南韩跟日本自己选的，因为美日韩现在已经变成一个新安保2.0的一个同盟嘛，所以自然而然，北韩当然会紧张啊，那他就要去找大哥帮忙啊，对不对？那俄罗斯就是军事上的帮忙，那中国就是经济上的帮忙，这个非常清楚。所以这个结构坦白讲不好处理啊，就是说好不容易有一个外长会议，这事实上不简单的啦，哦，那能不能促成高峰会，我觉得难度蛮高的。哦，不要激化就好啊。将军帮我们分析一下缅甸这个冲突怎么回事？对，缅甸内战打了75年，从1948年二战完毕之后，缅甸从英国脱离了英国的殖民地之后，打到现在为止，所以缅甸它现在又有内部的问题，不管是缅甸的它政府军，还有翁山书记的这个联邦议会代表分两派，所以你看它边境的这些反抗军哦，就有大概75000人。你看看它这个，而且缅甸除了伊洛瓦底江之外啊，其他都是这个山脉、高山山脉，又是热带雨林，所以没有办法，它的政府军所能够发挥的威力非常有限，内部又在分裂，所以现在这个中共啊说这个在缅甸老街的地方，汉人赶快撤离，他要演习，那演习会不会由演转战？这个我认为要密切注意这一个，因为他叫他撤离，为什么？因为中国的大陆的车队，做货运的车队被袭击了，被袭击之后没人管，失序了。你这个人管不了，你失序了，我就那么叫演习。一演习的时候会被控领这个缅北的地区，因为缅北刚好跟中国大陆是交界的，无论由演转战的这种可能性也不能完全排除。这样的话，整个控领到整个缅北，还叫这个丹邦还有这些果敢族人先撤离到中国大陆边境，因为这是都汉人汉族。我们看这个来看，所以我们来看这个缅甸政府在失序的状况之下，中国大陆在这个地方的角色会加重。西方国家像联邦议会代表翁山书记的，这个是有美国、有英国、有加拿大，还有欧盟组织，还有联合国在支援，没有错。但是他没有军队，他们的力量是非常有限的，因为翁山书记他没有抓到政府军的这个军队的实权，也是一样，在缅甸呢是枪杆子出政权，所以这些的地方的这些武装的势力哦，75000人呢，分布在各个地方，拥有3000到8000人不等，所以也不是有一个，它是分散的。所以在这个状况来下，我认为这个也值得关注。另外，我们看日本跟韩国跟中国大陆之间哦，我认为他们的这个之间的互动啊，会重在经济上面，因为日本最大的贸易国就是中国大陆，韩国最大的贸易国也是中国大陆，而且这几年都连续都是出超，韩国也是赚中国大陆钱，日本赚中国大陆，日本20%的产品通通外销到中国大陆。所以他在去年的时候，日本贸易顺差116亿美元从中国大陆赚，韩国也是，韩国延续了18年，也是一直对中国大陆都是出超，总共在去年的时候，韩国对中国大陆的贸易顺差，就是从中国大陆赚的钱，总共是370亿美元，就相当多啊。那现在大家都很重视到经济，因为只有经济才能够培养整个的国力跟它的国防实力，都要钱嘛。所以现在变成这样，那最近这2年稍微有点下滑。那希望在2024年，尤其是明年，希望日本也希望跟中国大陆，还有韩国也希望跟中国大陆多在经济上的往来，然后多赚点钱，因为有一点点，现在中国大陆卖给日本跟卖韩国的东西变增加了，他们现在都返回来，希望再多赚一点中国大陆的钱，所以他们的外相他们探讨，还有将来的这个三方的这个高峰会，经济问题绝对是重点。楚教授怎么看呢？这次睽违4年哦，中日韩的外长会也是跟美中关系一个非常额外想要走的不一样的道路，但接下来要促成3方首长会议的机会可能高吗？像亮哥就觉得不看好，你怎么看？事实上，这个韩国的官方通讯社刚刚发布，刚刚发布新闻，就是说三方的外长在釜山会议的时候已经同意加速这个领袖高峰会的这个筹备，所以会在最快时间内召开。那因为上一次召开是2019年的12月，所以这次是睽违4年之后，那看起来是有可能在12月召开的。那当然他们3边各有问题了，比如像中国大陆跟韩国之间，就是涉及到什么，就是韩国会不会配合美国去制裁这个中国大陆的半导体产业，因为其实韩国的这个像三星啊、海力士在大陆都有非常多的这个所谓的这个记忆体的这个记忆体的生产，那这些记忆晶片的生产，那这些记忆晶片的生产，当然在美国的制裁底下就很难以推进。虽然他们已经获得了美国的豁免，可是我认为那个压力还是存在的，就是形式上你豁免，但实质上美国还是会希望它减少。那这个是一个。
第二个是什么呢？就在日本跟韩国之间，现在是为了慰安妇问题又重新起来，因为韩国现在是说要求这些日本的公司啊，会针对这个日本针对这个慰安妇能够提出一些赔偿，就是他有一群这个慰安妇了。那所以就是说这个部分一个非常一个就是时间非常久的问题，那起起伏伏。现在本来尹锡悦上台的时候，看起来包括这种所谓的强迫劳动的问题、慰安妇的问题，看起来可以能够妥善的处理，因为他是那时候说要日本企业去处理，但现在看起来又重新出现了，所以这是他们之间。那再来就是日本跟中国大陆之间，主要是希望能够有安保对话了，那安全对话，那这个东西双方又变成要先谈前提条件嘛，是不是说双方在一些基本的政策方向上能够有一些相向而行的地方，所以双方各自有一些问题，但为什么会加速？当然，我认为中国大陆的想法是非常关键的，也就是对中国大陆来讲最有利的一个外在环境，就是日韩不要全面倒向美国。如果日韩结合起来，而且又全面倒向美国，对中国大陆就非常不利。所以就像刚刚亮哥讲，那为什么这个免签证没有给这两国呢？他就算要给，那一定是等这个三国高峰会之后再放利多，对，要交换嘛，但是他一定是要 hold 住它。那当然就是在我刚刚讲的几个重点嘛，日本的军事的准备，或者是韩国对于半导体的这个制裁，这两个问题，我认为是中国大陆现在最关切的一个问题。如果有可能透过日韩来解决掉它这个半导体的封锁，也是一个管道咯。接下来看看美国，那么当然在当中我们就看到美国的角色。昨天我们已经分析过了哦，美国本来黑色星期五感恩节啊，要买圣诞节的整个礼物啊，这个时候本来都是过去抢城、排队抢电视、打架都有的画面，但今年看起来消费力道已经荣景不在。这种情况是什么呢？消费者认为精打细算之外，年终销售前景现在整个景气都不被看好。那么美国多数消费者被通膨、高利率压得喘不过气来，使得零售业者预估啊，今年最后2个月的线上销售额会比去年同期增长1%，是历年最小的增幅。尤其是一个实体的通路里头，现在也发现了明显的有问题哦。整个购物季结束，恐怕库存会过剩，所以拜登经济学到底有没有用？显然对于民生消费这一块来讲没有感受啊。那民主党甚至也不希望他再选了吗？因为拜登上任之后，美国消费者物价上涨17%，虽然看起来在疫情当中哦，用高利率来控制通膨，好像有些效果啊，为什么民众感受却有这么大相反的差别？那么机器人 AI 不是也提高了生产力，为什么生活反而变差了呢？这个是民众很普遍的疑问，但有一件个案也许可以拿来当做一个实证跟讨论。民众的感受怎么会跟这个官方宣布的经济学差异这么大？16美元的麦当劳大概多少钱？513块的汉堡这样子的套餐，513块对我们民众来讲，靠也太贵了吧？怎么会这么贵？就是这个513块怎么回事？原来哦，这一支影片在网络上走红，有200万人次的观看，引起了很多美国民众的这个共鸣，说现在美国物价多贵，都是你拜登害的等等一个愤怒的情绪。不过白宫官员还立刻跳出来，很少说会为了一个麦当劳的这个汉堡来做澄清的。白宫官员跳出来说，这个案例很快就被白宫拿来讨论，公开澄清是夸大美国经济差的结论呐。因为其实这个所谓513块的这个汉堡啊，是另外一个购买的限量版比较贵的什么烟熏牛肉培根堡啦，才会这么贵。一般的汉堡并没有这么贵哦，但无论如何，是不是真的假的？是不是把这个单一的特殊价格变成普遍，还是在媒体上引起了很多讨论？因为呢，这显示克服了美国人经济焦虑这件事情，拜登并没有办到。甚至 TikTok 很多的这个专家网红就说：“哎呀，精准捕捉到人民对经济的不满，所以才会用这么小的议题就引起了这么大的共鸣数。”所以呢，相较之下，中国呢，虽然美国也说：“哎呀，中国经济不好啦，中国失业率高啊。”但现在在“一带一路”之下哦。海外的开花，例如全球最大太阳能板要在哪里落成？在阿联。他们中国跟阿联2021时签的这个合约数，目前创造4500个就业机会的是什么？就是这个达夫拉太阳能发电厂。这个发电厂已经在阿联落成了哦。据说这个发电的功率达到200万千瓦，预计本月底就要开始启用。对于当地来讲，电力会是产生一个非常大的功能。而下一个金色10年发布的10年展望，
还强调要共建空中丝绸之路，有很多的大愿景啊。那么而中企呢，面对的美国的各种晶片啦，或者供应链的这个管制跟牵制，现在做法是什么？华为不再孤军奋战，他们宣布要跟小米Redmi 宣布国产供应链共同开启2万亿新宏图计划，用来对抗这个在进口的部分、出口的部分被围堵但自己想办法生产，共同携手往这个国内的供应链来重新建立、打破框架。亮哥怎么看美国的经济跟中国的经济比较起来，好像在不一样的面向里努力的突围当中。其实两边问题不太一样啦。是啊，是啊。中国大陆事实上，中国大陆基本上没什么通膨啊。他现在的问题是，大家要不要把放在银行的钱拿出来用，拿出来投资啊？因为民营企业就是投资变得很慢，那消费者不敢花钱啊。他的储蓄率竟然冲到了46%啊！这个美国看了大概都快流口水了啊！因为一个国家储蓄率高，有助于投资跟消费嘛，可是现在大家都不敢动啊。那这有很复杂的原因呐，比如说你房地产一个爆雷，之前最近又来了一个中植集团，对不对？那另外一个就是欧洲经济一塌糊涂嘛，订单都变少，所以真的就是你必须要恢复信心呐。就中国大陆主要是信心的问题，还有后疫情的影响。后疫情除非又有新的爆发啦，不过目前看到沈阳啦，还有华北那边那个是旧的流感啊，我觉得中国大陆主要就是信心恢复的问题啊，因为那个储蓄的钱不敢拿出来用，不管是投资或消费啊。那美国就比较复杂，因为美国是通膨，它的通膨已经非常明确了哈，所以很多东西的涨价都超过预期啊。那这个超过预期，你当然会省着用钱啊，因为它很多东西都变贵了。事实上，你现在只要去美国，你就可以发现，没有花个12块美金以上，不能吃到一个稍微像样的餐呐，那这个汉堡，这个是错误的讯息啊，可是却在网络爆传呐，没错，到处都是这个，大家说汉堡竟然涨到16块，事实上不是这样，可是因为大家感受到东西都在涨，所以这美国那个白宫的官员去怪抖音啊，事实上我说这个不是抖音啊，而是使用抖音的人刚好就是最没钱的，打到了他们的痛处。不就是共鸣就是这样嘛，觉得贵啊，学生嘛，他们本来就比较没钱嘛。是事实上，美国现在有一大堆中下阶层都没有钱，付不起卡债房债了，很多。那最快能够让他们感觉东西下降了，就是取消中美贸易战嘛，偏偏拜登又不敢。事实上，如果你取消对那3000多亿美元的那个关税，那平均税率高达19.3%，物价就可以平衡回来。至少中下阶层一定很有感觉，而且中国卖给美国的大部分都是民生用品，可是偏偏拜登就是不敢，所以你怎么办呢？所以美国现在是有钱的人就还是很有钱呐，可是中下阶层感觉生活越来越困难嘛。那尤其是房屋啊，你现在去买房子，那利息吓死人呐！你是要，因为它都升息了嘛，所以就涨在那个地方，平均要7%，就吓死人。房贷要7%，谁受得了啊？对不对？所以中国大陆啊，就是要不断的恢复大家的信心。比如说你刚刚讲到说给人家免签啊，就是要增加买气嘛，对不对？那你刚刚讲到这个，我们讲到比如说小米啦、华为啦，他们要去建构那个供应链啊。事实上，11月28号，中国大陆又要搞一个全世界第一届啊，叫做供应链促进博览会，很有意思。它有5种供应链要去推了，那请他的厂商出来，那请他们供应链做一些整合啦啊。所以这个小米就是跟华为都响应政府主张啦，新的供应链，就是这强联手。我真的第一次听到有什么供应链博览会啊，好有趣。那11月28号就开始了，在北京啊，那这个，所以我是觉得他在想方设法，前一阵子就进口博览会嘛，不是吗？那总金额大概也有将近800亿
美元哦。所以我觉得中国大陆的政府就是想尽办法要让大家出来消费，那民间企业要出来投资，愿意投资。对，因为你看到那个房地产大型的都出问题，你会怕。还有很多外资跑掉，比如碧桂园啊、中植集团啊，还有前一阵的恒大，对不对？啊，欧洲第4季，人家认为可能继续收缩，那它就真的进入就是衰退了。没错，欧洲所以这个就是要调整你对经济的评估啦，大概是这样。好的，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后来，在国际的很多议题里头，能源是不可避免的。其中，中国的"一带一路"旗舰计划要成立一个在阿联酋这里的全球最大太阳能板启用了。首先，我们看到这个像阿拉伯联合大公国，它本身其实就是在太阳能发展里头非常居于领先地位的一个国家，因为它的人均使用这个太阳能呢，大概是1921千瓦时，那这个是世界第2，第1名是这个澳洲大概是3800多的这个千瓦时，那再来下来是什么西班牙啊、美国啊、中国大陆啊这样子，所以你就可以知道，第一个它使用这个太阳能是非常多的哦。那第二个，其实即使是它这样一个高速发展太阳能、发展这个所谓再生能源的国家，它也在发展核能哦。所以你看其实核能在它的定义里头也被认为是一个所谓的这个干净的能源，干净能源是去碳的这个能源。那当然整体来讲，我认为在沙特阿拉伯或者整个阿拉伯半岛去发展这个替代能源太阳能是非常有意义的，因为这些国家都是过去靠石油出口，所以如果它过去可以仰赖什么呢？仰赖天然气，因为你看它旁边就有2个全世界最大的天然气生产国，一个是卡达，一个是伊朗。那结果呢？它居然发展了太阳能，而且发展起来了。那这就是会对于所谓的能源转型也好，或者整个这个对抗这个气候变迁很大的一个鼓舞。那这里头中国大陆就扮演很重要的角色。这里有讲到就是说，中国大陆有投资他们的这个太阳能厂，其实不只是这个太阳能厂，中国大陆"一带一路"这个从第1年开始，阿拉伯联合大公国就有参与。那这些包括什么？包括港口。还有它的这个铁路，就是陆路的交通，因为它在这个欧亚的交通运输里头扮演非常枢纽的一个角色。那所以这个交通运输也对它的这个等于它的经济地位提升是非常重要的。那还有一点是什么呢？就中国大陆跟它不只是说协助它发展它的这个基础设施，而且中国大陆跟它的贸易是它整个所谓的这个非石油贸易里头占了30%。虽然它本身就非常有钱了，它不一定需要中国大陆的资助，但是呢，中国大陆跟它的合作可以扩展到其他地方，比如像它投资了100亿美金，跟中国大陆成立一个基金去投资非洲的这个所谓基础设施太阳能。那这些其实对它来讲，就是它的产业多元化，我觉得这个是中国大陆跟它合作里头对它最大的帮助。因为像这些国家，它如果过度集中于所谓的这个石油业，第一个当然对全球的这个去碳化当然是不利的。第二个当然最重要的是说，它就会受到所谓能源价格、石油价格波动的很大的伤害。所以对它来说，产业的多元化是非常非常重要的。这个我觉得中国大陆是扮演一个积极正面的角色。好，更多的议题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民生消费一直都是一个国家经济力展现很重要的一环，也是民众感受，尤其要选举的美国，当然很在乎的一件事情。为什么一个汉堡引起这么多讨论？就是因为美国经济的问题。对，经济问题永远是它是个国力的重大指标，经济，因为你的国防啊，还有你的医疗、交通、教育，通通都要靠经济来支撑。那现在美国的国债34兆，它10年的殖利率是4.4%，那么你34兆。它的10年殖利率4.4%，你每一年付这个利息就要付1.5兆的美元，相当高而且是复利滚。你明年是1.5兆，你后年不是1.5兆还要再多，那你怎么办？这个这么沉重的包袱。而且现在美国的贸易赤字每一年将近1兆，9000多亿，快1兆。那你这样怎么办？你1.5兆的这个国债的利率，加上将近1兆的美国的贸易赤字，你每年2.5兆。你今年34兆，明年到36兆。你怎么办？那个国债那个中一直往上都堆叠，这个是美国沉重的包袱。
那第二个，我们来看美国的现在的平均的核心利率是这个5.3，为了提高利率，为什么？他为了抑制通膨，他就把利率提高，把利率一提高之后，大家知道经济又迟缓。美国今年的经济成长率只有1.5%，经济成长率，那你看看那1.5%怎么办？那他现在美国的今年的通膨，是通货膨胀率是3.1%，你看通膨它压下来了，我们知道去年的通货膨胀蛮高的，6点多6.7%，今年压到3.1%，但是经济成长率更低啊，经济成长率只有1.6%啊，你看所以美国在这个状况之下，它的经济成长已经变成在迟滞状态了，他想要再起来。所以它的经济它的问题很多。现在关心就是会不会降息？他要降，没办法降。一降息之后，物价又上来了，又通膨了。它一降息又通膨，那变成怎么办？它一降息通膨，那通膨的话，那老百姓生活没办法了，活下去要降息这没有办法，没有办法，只能讨一个好，不能讨2个好，而且各有利弊，刀切豆腐啊，它两面刃。所以这个这样，所以美国这个问题要解决一时两刻没有办法，而且美国的自